当年英格兰四强输球柴契尔夫人下台梅伊错列等。英格兰足球队魁为28年后再次踢进世界杯足球赛四强，基于上次在准决赛输给西德队的四个月后时任首相的柴契尔夫人下台，这次现任首相梅伊可能必须祈祷英格兰队能战胜克罗埃西亚。独立报报道，1990年英格兰打败比利时和喀麦隆挺进四强，情况约可比拟如今弃走哥伦比亚和瑞典。对梅伊来说，坏消息是当英格兰当时的主将之一瓦德尔 Chris Waddle 未踢进12码球后，柴契尔夫人被赶下台了。柴契尔夫人怪罪内阁同僚效力藏刀倒戈背叛，不过现在高喊背叛的则是疑欧派议员，他们的愤怒在保守派罕见的出现第二位女首相时持续不减，梅伊屡惊险阻仍屹立不摇，愈来愈有些柴契尔铁娘子的味道。可能有部分内阁成员已为梅伊快玩完了，但他还没有，至少不是现在。在他上周五开完内阁会议赢得的软脱欧的共识后，现在看来是去年6月8日提早举行大选以来他最稳的时期。他那时选情不如预料，但协商获得北爱尔兰民主统一党的支持，得以继续执政。这一年多来，梅伊看起来对脱欧谈判毫无头绪，但外界开始怀疑他对富布鲁塞尔的策略是否和英格兰队总教头绍斯盖特一样，虽然让脱欧大臣戴维斯绑上对长臂章，但其实用意在争输求败，以免极端分子把国家葬送在意识形态的火堆里。对部分英国人而言，欧盟有如英国的现代敌人。英国外相强森正精心计算是否要逼宫以登上权力大位，梅伊最好期待英格兰队能挺进世足赛的决赛，以免重演柴契尔夫人的厄运。